嗨，各位亲观众朋友，大家好！来，我们今天谈一下呢，农历10月，国历11月1号呢，到11月30，四个生肖、四个星座，还有几个月份出生的人财运旺翻天，恭喜各位中奖的朋友哈！没有中奖没有关系，风水轮流转这个礼拜开始呢，说不定下个礼拜也是你哦。好，那我们今天来先谈一下呢，到底农历11月呢，乙亥月呢，天机化禄天梁化权，紫微化科，太阴化忌。好，这个月份呢，第一个呢，天机化禄呢，代表就是说包括你做贸易的啦、作家啦、设计家啦、企业管理啦、画家、飞机啦、汽车、轮船啦，一切会动的机器那当然包括卡车、连接车、火车所以呢，比如说你跟友邦国家呢，跟友好关系还有跟朋友家人兄弟都算那么呢，在这个月当中呢，像零售业啦、电动车啦，这种都会非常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天梁化权，天梁星呢，它代表呢，就是掌握了比较资深的东西。那所以你是一个比较资深的中医师啦、医师啦，甚至呢你是药剂师，然后呢还有一些文学家、司法、艺术表演者、宗教、医学技术、国民或者远方的古城。这些呢，都是呢，在这个月会发光发热的。那接下来，紫微化科，紫微化科跟政治有关系提高这个政治关系因为天机化禄嘛，所以呢，在这个月当中呢，财经啦、哲学、语文所以很多人学英文、学日文学俄语能源业啦、石油化工业、天然气、煤炭生产局、生产商，然后石化燃料业。然后呢，还有一些所有的一切跟紫微有关的，就是跟政治有关的，都会有一些呢还不错的一个前景那太阴化忌的话要小心了太阴化忌代表你是公职人员，还有房地产会最惨那今年的天干呢是太阳化忌天运不佳，地支呢是动荡，所以呢这个。太阴代表房地产，所以呢，要特别注意意外之灾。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呢，像是哲学、医学、心理学、中医的女性用品厨具的化妆品都会蛮不错的这个月因为是太阴化忌的关系呢，所以都不太好所以呢，做这个行业要特别注意的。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属兔的是财禄星加临所以呢，属兔的今年虽然偏冲嘛，但是呢，亥太岁。这个月刚好呢，禄存星进入在你的位置，所以也是光明位，所以属兔的呢大放异彩，财源广进事业上面呢透过呢人际关系，还有不断的学习，可以有新的一些发展。这新的发展呢，基本上包括海外事务啦然后呢可以突破呢焦灼现状能够有更多的新的机会赚到大钱。好，接下来。属虎的呢，今年呢，因为财禄星本来就在老虎的身上，那属兔的是在你的父母宫，所以呢，你在跟长官之间的合作啦，或者呢，跟长辈之间的合作关系要加强，那也代表说你的贵人都是长辈长官，那所以呢，比你年纪大的都算了应该是说资深的也算，因为天梁化权嘛，所以资深的也蛮好的，所以呢，老虎在这个月呢基本上的话是双财哟，恭喜你。有一份的财是靠长辈加持而赚到的钱，或者人家提拔你而赚到的钱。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属羊，属羊呢跟属兔三合三合当然力道也很强所以呢你要抓紧机会这个月呢应该说，基本上呢职场生涯呢会有新的变化那事业上面呢选择也会比较多一点有贵人助相助。可以提供实质的好的财运的机会，所以呢，我觉得你要配合别人多参加这个合作的一些团队精神。那这样的话呢，你在职场上面呢，赚钱会力道更强所以加油一下喽。好，接下来我们看属猪，属猪是当旺月令，但是因为你也有不好的运势所以要特别注意例如说，你可能呢，在这个月当中开忽然间的人际关系。非常热络呢，本来跟你不太熟识的朋友，忽然间跟你很好的，这个也代表说你在这个月当中呢，可以呢，本来从幕后呢转向幕前
就从幕后开始走向幕前，那工作量也会暴增，财运也会更好。可能呢也可以有跨领域的一些合作的机会，也可以尝试一下。那基本上来讲的话呢，你在这个月当中呢可以赚得盆满钵满了。财帛宫也很好，事业宫也蛮不错的，所以呢有很多好的机会等待着你去开发。好，接下来我们来看金牛座哈。金牛座在11月以后呢，因为下半年呢木星进入到你的财帛宫，所以有很多的机会可能性都会出现。那比如说你会有很多值得投入的领域哈，多角化来同步来经营，这个对你来讲都相当好哈。那也收入非常好，擅长交际人际的话呢，人际社会的互动呢，对你来讲也会增加更多的一些订单哦，然后赚钱也会更快。所以呢比如说你要去跟银行借钱也是一个好时机点哈，所以这个都可能性都很强哈。那可以有赚钱的企图心，多加强你赚钱的企图心啊，不要太过怠惰哈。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双子座。双子座下半年呢哈，因为木星进入在你的本命宫，所以呢本来有压力，现在反而压力减少了很多哈。能够跟一起你的合作伙伴来一起打拼的话呢，当然你的合作伙伴对你的认同也很相当好哦。那重新呢拾回自己的信心哈。那基本上来讲的话呢，应该说展现你自己的独特性哈。双子座变化会比较大一点哈，所以你还不要哈那个个性上要稍微稳定一点。那因为呢11月呢经手大钱跟大机构接洽的机会越来越多哈，所以呢非常恭喜双子座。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处女座。好，那处女座呢在这个月当中呢有什么好运势呢，我们来看一下哈。好，2024的下半年呢，因为木星进入在你的第十宫哈，所以呢有一些人际关系可以带来好消息哈，比如说你有得奖的机会啦，或者有升官啦，甚至呢你有一些出名的像比如说你是网红，你就会很出名哦。那当然出名对你来讲也可以赚到很多钱哈。应该说人生迈向另一个新的阶段，恭喜你。好，接下来我们来看摩羯座。好，摩羯座是一个比较呢闷不吭声务实的好星座。那你的个性上来讲的话呢，2024下半年呢有很多人忽然间对你很多的青睐啦，邀约啦哈，工作量也会暴增哈。那这个呢有很多很奇特的工作会找上你，这很奇特的工作也是新的挑战哈。所以呢如果你能够尽情发挥的话呢，你的意见呢可以成为大家呢互相攻顶的一个方式哈。所以呢地位的晋升是非常快，而且呢官运也非常好哦，恭喜你哦。好，接下来我们来看国历，如果是二月、三月、四月、七月、八月、十一月出生的朋友呢，这个农历的十月、国历十一月的财运真的会旺翻天哦，一定要加油一下。好，就算你的生肖没上榜，你的星座没上，但你的月份上榜也是很好的哦。好，大家一起努力向前走哈。十一月太阴化忌哈，大家不要太急着买楼哈。如果房地产有出现一些问题的话呢，要赶快想办法来解决哦。好，谢谢大家帮我按赞分享开订阅一下小铃铛，拜拜。